Hello， 各位观众，我是阿杰，欢迎来到我们的开箱时间。今天要开什么箱？就是这个是 Korg 的 Miku Stomp， 这个是一个效果器啊，然后就是吉他用的，当然呢也可以用在键盘乐器都可以。那这个比较特别是什么？它后面有写，这是初音的初音效果器，好不好？我们赶快来开箱看看吧。那这个平常其实我自己也都有一些在用吉他的效果器比较多，那它有送2颗电池。好，我们打开看看里面长怎么样。哇，这是 Korg 出的，但是中国制的。我 Korg 是一个还蛮大的厂牌，好不好？我们就把它开出来看看。里面包装的是还不错，你看连说明书都是 Japanese 的哦，日文还有英文的。那我们就把它打开看看。待会我们会试弹一下，来看看这种初音效果器弹出来的声音会长怎么样。好，我们就把它打开喽。还包着蛮好的。哇哦 Miku， 好不好？初音，然后它上面其实有分蛮多那个不一样的声音的，我们待会都会试试看每个声音的听起来的玩意到底长什么样子。OK， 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。OK， 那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款效果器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好不好？那这个上面呢，其实它有很多声音的组合，我们可以去调整，然后转变它的声音。那我们现在上面刻度上面是 A H H R 的意思，所以我们就用哆来咪发嗦来弹，它弹出来的声音就不一样哦。很像人家发声练习这样子，它就是模拟初音的声音，把它合成出我们所弹的音符。那它有别的组合，我们来换这个是拉弹出来不一样，哦，就变啦，然后有别的，好，再撸，都可以，然后有 scat 啊等等的，然后它下面还有 random 就是可能随机的，就是每一种声音都有可能，对，就不同。然后有 random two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用这个效果器来弹一首歌，我们弹国语歌曲，而不是弹初音的歌曲。那以后有机会的话，再弹初音的歌曲。我们来弹一首，就是还蛮好的小幸运。那我们可能会用 P1 来弹 ，P1 这边它是用那个歌词的东西，它的词句在里面，然后利用弹出来的声音就不一样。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小幸运吧。
OK， 我们就示范到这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片，记得帮我点个赞、点个订阅，右上角视频更多连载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